好，刚才跟你讲说 ，HT 图呢，除了看的运动状态之外，可以比大小。好，比大小，这有两个都是做等速度运动。请问你谁的运动快，谁的运动慢？画一条线，直切一刀，横切一刀，已经教过嘛哈？图形比大小，直切一刀，横切一刀，直切一刀，时间一样，时间一样。那一个走的比较多，一个走的比较短，所以走得多的速度比较快，走得短的速度比较慢。那用眼睛看就是走得多的就有线比较怎样斜，如果用数学的教法叫做斜率比较大，斜率比较大。不过理论上斜率要高中才教，所以就只要眼睛看就好了。比较陡的比较斜就表示速度比较快，所以用眼睛看就知道，不用数学算，不用数学算，像这样，哇，这都没有任何数字啊。上面没有任何数字，我一样可以知道甲乙跟乙谁比较快。请问你，甲跟乙谁的速度会比较快？甲跟乙谁的速度会比较快 ？Number 三十，三十，谁？甲。谁比较快？甲。请坐。因为它比较斜、比较陡，所以就知道它的速度比较快，不用算，不用任何数字，所以图形比大小看就知道谁大谁小，看谁比较陡就代表谁的速度比较快。HT 图的直线就代表速度，直线越斜就代表速度会越大。再来要算，一种是算平均速度，我们的公式 delta t delta s 所以需要几个点？两个点，而且两点可以定一条直线嘛。那直线就代表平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都一样嘛，等速度运动平均值。所以我需要一个两个点，找到一个时间一位置一，找到一个时间二位置二，然后带到公式里面去算，答案就出来了。所以如果要你算，你就这样子找到两个点带进去就对了，带进去就对了。delta t delta s， 啊，我上面写个 v bar，v 下面一横 v bar。那个是我们的物理上的习惯，上面打一横代表平均值，代表平均，代表平均 V 八，平均速度这样做，好，就叫平均。所以重点就这个，两点可以定一条直线，一条直线就是一个速度，代表我做等速度运动，代表我做等速度运动。所以 HT 图直线就代表速度，这些是要记住 ，HT 图直线代表速度，然后。直线越斜就代表速度就是越大，如果从头到尾就只有一条直线，就表示从头到尾就只有一个速度，就表示做等速度运动。所以只有一条斜直线的就是做等速度运动，然后直线越斜就速度就是越大，所以要这个，这是重要的观念要记住，然后看直线的样子就知道做什么运动，做什么运动 ，OK？ 啊，平均。这个不等速度啊，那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公式还是一样，花一段时间走一段位移带进去就对了。所以给我这样子，一定会给我两个点，一定要给我两个点。计时开始在这里，计时结束在这里，然后呢带进公式，两点定一条直线。我刚刚跟你讲过了。平均速度代表什么？就代表我当作你是等速度运动，对不对？所以一条直线等速度运动嘛。我当作你是等速度运动，花这么久的时间走这么多的位移，所以这条斜直线就是我的平均速度，代表我走等速度会这样过去。所以答案两个点，答案就对了。所以 HT 图计算平均速这样做。还有一个我们国中生不太会做的，就是这个。瞬时，瞬时是某一个瞬间，某一个瞬间的速度，瞬时速度。那在怎么做？就把这个时间间的越取越取越取越小，越取越小，小到了极限。这是会扯到以后的微积分，微积分。那我们也不会做，不理它，那就取时间取到了极限，就变成瞬时。那在图形上看，它就会变成所谓的切线。不是后面所谓的切线，好，来看切线，切线，但是我们不会做，我们还是要找两个点。但我告诉你，我们不会做，我们还是要找两个点。来，
这边有一个 T1 的数值多少？先找一个点，我可以求平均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把那个 T 呢逐渐减少，再少，少到极限变成一个点的时候，切线。所以切线代表什么？顺时。刚才这种线叫做割线，这种线叫割线，割线割开割线，所以割线是平均，切线是顺时，然后呢就算出来了。可是数学我不会做啊，我们国中生的数学程度，我一定需要几个点，两个点，所以我会找到两个点，通常会找这两个点，通常会找这两个点，啊，带进去，去做，反正是这条白色的斜直线嘛，等速度运动平均跟顺时是一样的，算平均等于算顺时就可以了。所以国中生的程度，如果非要我做不可，我还是要找到几个点，两个点，然后带进去求平均，然后平均等于顺时。但如果是高中生，我们就会有微积分，我们就可以用微积分数学算出来答案多少，这就是我们的 ST 图来算的。所以要请各位理解我的 ST 图怎么样去比较大小，然后呢怎么样做计算。我们如果讲结论，就是 ST 图的直线代表速度，割线是平均，切线是顺时，直线越斜就代表速度就会越大，对啊，越大。要如何做计算？就是从图上找到两个点，带进去 delta t 跟 delta s， 就可以算出来我们要的东西。这就是我们所需要学会的事情 ，OK 吗 ？OK。